昨晚有一个男人逼我亲他，可我现在却只想亲你。为什么不是这里？还不是时候。我以为你们男人见到女人都恨不得立即……我不是那样的。又来了，生怕别人会忘记似的。我不是那个意思。我没有不许你那个意思。知道不是你，因为你中毒了，傻子，我都让你小心一点了。来，把这个喝了，一会儿你就能动了。当年，你就是这般照顾。才让我活了下来。小妖，喜不喜欢看烟花？我还会变烟花。哥哥，等等，接球！我祈求此生的拥有，偏要长情在左，你才有。旭日的悲欢，曲意残歌，相拥在轮回天尽头。饮去了可解饮空，褪了初见你时的颜色。眼线勾勒笔带过，陪你我对酒当歌，青阳，怎么回事啊？青哥哥，你没事吧？啊，没事，我没坐稳，被绊了一下。哥哥，你是不是傻？小妖怎么能接住你凌厉凝聚的火球？我是想着小妖接到火球时，烟花正好在手中绽放，没想到小妖凌厉不行，一时大意了。
你以为小妖是你那帮皮糙肉厚的兄弟吗？万一把人家砸伤了怎么办？锦不是还在旁边吗？我下次会小心的。回去坐，罚一杯。你偷看我，你就这么想我啊？我住进陈荣府就是为了见你。我跟心月说了，我想让你教我弹琴，你若收下我这个徒弟就可以天天见到我了。我聪明吗？小妖，只要你肯看我一眼，不管任何人说任何话，我都不会伤心。唇上是什么？是胭脂。为什么？什么为什么？上次在海滩边，我亲你亲我，你都没有。不知道，可能是因为你太好了，我只想占为己有。也许因为我现在很自私，只为自己考虑。也许因为你刚才太悠然了。不许再说了。